去死吧！嗯，啊，怎么可能？我的手指骨被震得好痛！啊！这家伙太恐怖了！来了！这家伙太恐怖了，我们快走吧！喂！我来会会他。金刚寺的金刚不坏之身，好一个横练硬功，没想到除了我们金刚寺以外也有这样的外功高手。接招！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大表哥不是个痴呆吗？怎么这么凶残？陈先生，我错了，我以后绝对一心一意帮您办事，不敢再有半分遐想。你这又是何必呢？但看在你认罪态度良好又有些用处的份上，放过我。不过还是杀了吧，冒犯我陈北玄的必须用鲜血来偿还。太可怕了，没想到这人身手这么恐怖，在铜山手下内劲高手就像塑料玩具一样不堪一击啊！还好我跑得快，不然恐怕也被撕成碎片了。丁鹏，锦衣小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得手了吗？嗨，别提了，新老二估算错误，我们全军覆没了。怎么回事？那个陈北玄只是个普通人，但是他身边的护卫通山简直像魔鬼一样恐怖。心脏好痛！这是咒法？难道那个看着平平无奇的陈北玄其实是一位术法高手？这万法宗的钻心咒还挺实用，用他的飞刀就能施展法术隔空杀他。走吧。这里怎么办？要是被警察知道就完了。别担心，有人会帮我们处理的。让人把这里处理干净，还有这里所有的消息全部都要封锁。是，少爷。这件事必须告诉家主了，没想到只是为了一个丹方差点惹到一位横练大师。哎，那个就是横练大师啊。他来了，快看，就是他。陈先生，之前我陆家怠慢了，这就把您和铜山大师安排到湖畔别墅居住。小雪，还不快过来，见过陈先生和铜山大师。哼，陈大师，铜山大师。我听说小雪和陈先生之前认识，聚会这些天，不如就让他陪您吧。哼，身为陆家人又怎样？父亲只是旁支，无权无势，连我也是可以随意利用的工具。那就多谢长老的美意了。那陈先生好好玩啊，我先告辞了。小倩怎么样了？小倩昨天被吓到了，一晚上都没睡好，现在还在休息。陈凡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什么会有铜山那样恐怖的手下？我若是说，我是一位武道宗师加修法真人，铜山只是我炼制的一个傀儡，你信不信？哼，我信。哦，反正我现在算被家族卖给你了，我们家在家族里毫无地位，我呢天赋很差，只有长相还行，这次回来就是相亲的。也许做你的女人比嫁给一个不认识的花花公子要好。当年的小琼恐怕也是这样被逼迫最终和沈君文订婚的吧。也罢，既然你能遇见我是你的机缘，我不可能真的娶你啊，但许你一世安稳还是可以的。怎么被我的话感动爱上我了？
你想多了。算了，不说这些了。之前听你说要去摆摊，我陪你一起吧。龙爷爷，你看这个陈北玄是什么来历？他说来自楚州，又半路与燕雪结识，我看未必是真的。江北可培养不出一位横练大师。我们陆家的势力终究局限于天南，否则就可以打探清楚了。贺轩，你无需着急，我已经派人去楚州查探，很快就会明白。你现在的首要任务是迅速突破内境巅峰，我陆家若能再出一位宗师，中海还压得住我们。是，龙爷爷。